这个手套唔使个，你是咧？看那那看那看那那莲花湖呀。那个的话，那边安全费先了，哎呀，好。那个的话。没关系啦，我们一起走啦。你停在格子里面就好。是啦，十头多办，对当时这个会。先别头皮。哇。再见了，OK。啊，你讲的，讲的话是对的。
啊，低调。请问那个隔壁这个洗水塔多少钱？我们这个楼洗水塔，我们都叫那个，叫什么？我看贴的，贴的，上次倒是这样子，我不晓得他，我洗今天早1点要洗水塔，是这样的啊，他没有跟我们讲，我们也没讲，对啊，那个有给吗？他说1点要洗水塔，叫人家抽水，也没有用水，是啊。多少钱？没记住啊？记不住。可是我不知道多少钱。没关系啊，我那个。今天吗？今天会收吗？他今天他来做那个，我说。哦，你在。好。他起来。是啊。
帮我开起来，队长帮我开起来。起水塔。
再帮我开个门吗？啊好，谢谢。下来是吧？